我自要身带奇香，疗效胜过世间名贵药材，无数贵人争着求取。这便是那自带奇香的江家女，真乃神迹！我的风寒竟一下子好了。看我一眼，我愿出黄金万两为品，求娶江小姐。我出10座商铺，还有成交的庄子。江小姐，嫁给我，我保你一生荣华富贵。都给本少爷滚开！江小姐，只要你愿意嫁我为妻，我立刻八抬大轿迎你进门。侯爷，世子并非寻常生病，此乃天生绝脉，药事无医，上天夺人一线生机，唯有那生来带奇香的江家女常伴身边，方能得以续命。来人，备礼，跟本侯去江家提亲。江大夫，您瞧瞧，这可是咱们侯爷亲自为您拟的聘礼。侯爷看中了您家姑娘，那是您江家祖坟冒了青烟啊！侯爷抬爱，草民诚惶诚恐。只是草民的小女如今尚且年幼，懵懂无知，我江家乃平民草杰，身份低微，实在高攀不起侯府门第，还请侯爷收回定命。本侯知道你疼爱女儿，但你大可放心，只要定下婚约，在这京城里，谁敢动他一根汗毛？侯爷，世子爷乃千金之躯，抚养之资实在不配，求侯爷高抬贵手，放过我女儿吧！你真以为本侯是在跟你商量吗？本侯的儿子若活不了，你全家就通通下去给他陪葬。这婚书，你是签还是不签？我签。早这样，不就免受皮肉之苦了？记住，从今天起，你女儿的命就是我儿子的。姐姐，你这身怀奇香能治病的说法也太玄乎了，谁知道是不是用了什么下作的手段？为了世子哥哥的安全，你必须当众脱衣验香。让你脱，你没听见？谢秦州，今日是你我大婚，你当着满堂宾客的面让我脱衣，这大婚之日，这般刁难实在太难看了。医护女嫁进顶级侯府，受点委屈算什么？也是他高攀了。趁我还有点耐心，自己脱。算你识相。这亲我不结了。姐姐，你别闹了，今日满堂宾客都在，你这样不就是逼世子哥哥难堪吗？闹！我说不结就是不结。你3岁就与我定亲，你们江家这些年靠着侯府的名声，才没人敢欺负。现在说你配吗？你也知道我们3岁就定亲，那你应该知道我生下来便自带奇香，所以现在他让我当众脱衣验香，你不觉得很可笑？世子哥哥，闻着姐姐身上的味道，我头好晕啊！我感觉不像是能治病的药香，会不会是带着其他什么有毒的东西啊？江韵，你没看到他被你熏得不舒服吗？想要清白就让人来验身。大庭广众之下让我脱衣验身，我的脸面名声竟然不如几句装模作样的假话。谢灵州，我们未曾拜堂，我也不是你谢家的人，凭什么要听你们差遣？那我现在以侯府世子的身份命令你这个平民。世子哥哥，你这么说，姐姐会不高兴的。知道不高兴就该学乖一些。到了侯府，他迟早要明白谁才是他的天。江姑娘得罪了。江韵，怎么，只许你们当众扒我的衣服，不许我还手？姐姐，你怎么能动手伤人？我只是想证明你没有藏脏东西，一切都是为了你能清白啊！自己脱，别逼我让人按着你脱。谢灵州，你现在说的每一个字，做的每一件事，我都牢牢记住了。记住又如何？你一个小门小户家的女儿，难道还想翻天不成？去屏风后，让嬷嬷验完再出来拜堂。今日的事，我可以当没发生过。姐姐，世子哥哥已经主动给你台阶下了，你别再不懂事。你若真闹到无法收场，丢的可不只是你的脸，
还有你们整个江家的脸面。你父母辛辛苦苦把你养大，不就是卖女求荣，盼着你嫁进侯府攀附权贵吗？你今日若是执意毁了这门婚事，他们在京城还怎么做人？他们百般羞辱我，践踏我的尊严，我尚且可以忍，可他们千不该万不该，不该拿我的江家，拿我的父母来要挟我。父母从未用我换富贵，这门婚事从来都是侯府步步紧逼，主动求来的。世子寒疾突发，江家的药怎么还没送到？再晚就来不及了。药来了！掌柜的知晓世子急症发作，药刚煎好，便令我立刻送来了，片刻不敢耽误。行了，送个药都毛手毛脚，满身泥水，别脏了世子的精致屋子，赶紧出去！这江家不过是咱们侯府圈养的狗罢了，靠着咱们世子续命的由头，好让他们那卑贱的女儿往后能嫁进来。爹，雪太大了，风雪太险，咱们赶紧回去吧。侯府下人众多，让他们来采药便是，你何苦冒着性命危险进山？傻丫头，医者仁心，救人本是本分。世子体虚寒疾缠身，没有这味奇药调和药方，他定然熬不过这个寒冬。他是你未来的夫婿，爹爹多吃点苦，冒点险不算什么，只盼他往后长大成人，能真心待你，护你一生安稳。可如今，谢灵州只用最轻贱、最傲慢的语气，轻描淡写将江家数年的付出与拼命说成是一场不配被提起的抬举。想清楚了，早乖乖听话，不就什么事儿都没有了？你疯了！你竟敢当众动手！这门亲事本就是当年侯府步步紧逼亲自求来的，今日我受尽羞辱本可作罢，可他千不该万不该，肆意诋毁我父母，污蔑江家清白。你世子哥哥，你千万别动气伤身，我先扶你回去用药休养，让他一个人在这里好好冷静冷静，等他想通了，迟早会跪着来向你认错求饶。好，今日入夜之前，你若肯乖乖跪下认错，给渊渊赔罪道歉，婚事照旧，否则我会让你彻底明白，离了我侯府，你还有你的江家什么都不是。闹成这般无法收场的局面，他竟还敢稳稳站在这里，还不赶紧服软，跪着去内院求世子原谅？就是这个理，换作是我，此刻早已跪在院门口俯首认错，哪还有脸面站在这里硬撑？女子立身于世，最怕没台阶还一味死撑。你不过一介医护寒门女，撑给谁看？谢世子虽说病弱，到底是全文贵顶配。你今日此事传遍京城，还谈什么婚嫁迎娶？大婚之日当众脱衣死撕婚书，名声烂彻底了。说完了吗？哟，都落到这般地步了，性子还这般桀骜蛮横，真把自己当个人物了。依我看，谢渊姑娘才是最该做侯府主母的人，温柔温婉，知书达理，事事处处都替世子分忧着想。世人皆以为我非谢灵州不嫁，说我江家高攀侯府，可他们不知，镇北将军早在我及逼之年便亲自递来婚帖，诚意灼灼。我本该是万中艳影、名正言顺的镇北将军夫人，何须在此受尽折辱，任人欺凌？江大夫，我家将军有言，当年沙场重伤，命悬一线，若非江姑娘远赴战地，妙手回昌，拼死保住将军性命，便没有今日安稳坐镇北疆的镇北军。将军自那日起，便对江姑娘心生倾慕，念念不忘。将军说，他一介粗人，不通风雅文墨，但心意赤诚坦荡，愿以10里红妆8抬大轿3书6礼明媒正娶迎娶江姑娘。只要江家点头应允，此生必然护她周全，绝不让江姑娘受半分委屈。感谢将军厚爱，可草民的小女与永安侯府已有婚书在前。皇后娘娘驾到！就这么点小事，难道还惊动皇后了？参见皇后娘娘。就是她，回娘娘，此女身带天生奇香，年岁也与当年失踪的小公主完全对上，绝不会有错。去看看。刚从世子和谢晕姑娘手里挣脱出来，现在又惊动了皇后娘娘。大婚之日肆意胡闹，不守妇道，惊扰圣颜，这下我看她怎么死！娘娘，竟然真的是你！真的是你！娘娘，您
是本宫的孩子，本宫找了你整整18年，终于找到你了。把披风拿来。方才，但凡管不住自己口舌，肆意诋毁他的人，一个都别想跑。娘娘恕罪，我等愚昧无知，不知公主尊贵身份，出言冒犯，求娘娘宽宏大量，饶恕我等死罪。既然生来不会好好说话，那这口舌往后也不必再留着。不要！今日公主归任之事，暂且不外传。本宫寻回失散公主，宫中自有规制章程，无需旁人智慧。至于侯府上下所有欺辱怠慢公主之人，明日宫宴之上，本宫必定亲自审问，一一清算。皇后本要让我坐到她身边，我拒绝了。宫中人心险恶，波诡云谲。我刚被认回皇家，恰逢皇帝出巡，眼下并无正式称号，根基未稳，唯有低调蛰伏，方能安稳无虞。姐姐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与你有关。姐姐，我只是关心你罢了。昨日你从侯府离去后，世子哥哥便旧疾复发，今日乃是皇后娘娘亲设的宫宴，规制森严。你一介医护出身，误闯宫宴禁地是重罪呢。你也能混进规制森严的皇家宫宴，真是荒唐。姐姐，你难不成是转身攀上了哪位高位贵人，才有资格踏入这宫宴？昨日喜回上，你还不愿脱衣死守贞洁，不过一日光景就能安然坐入宫宴。姐姐，你改换露宿的速度，可真是让人望尘莫及。江韵，你还真是好本事。昨日在侯府喜堂闹得满城风雨，贻笑大方，今日竟还有脸面安稳坐在这里参加宫宴。你是觉得彻底脱离了永安侯府，便能甩掉寒门身份，攀上更高的枝头，改换门庭了？谢世子的病好了，看你这般中气十足、咄咄逼人的骂人模样，应当是病得不算重，暂时还死不了。世子哥哥自小体弱多病，今日是皇后娘娘的盛宴，你非但不知受，还当众出言恶毒诅咒。江韵，立刻给渊渊道歉！凭什么？凭他一张巧嘴颠倒黑白搬弄是非，还是凭他演戏落泪的速度比旁人说话还快？昨日若不是你在喜堂当众发疯闹事，撕毁婚书，侯府不会沦为全城笑榜，我不会气急攻心旧疾复发，渊渊也不会被你吓得彻夜难安。世子倒是好一番颠倒黑白的说法，气发你救急的从来不是我，他是否受奸惶恐，更是与我毫无半点干系。江韵，你这副尖酸刻薄、得理不饶人的模样，当真让我无比恶心。姐姐，我知道你心中委屈，但今日是皇后娘娘亲设的宫宴，容不得你肆意撒野。若真靠着哪位贵人混进来，便更该安分守己，不要连累了那位贵人。谢渊，看来昨日喜回上那一巴掌打得太轻，你还没长记性。你敢在这里动手？够了，江韵，你休得一再仗势欺人，当众欺负渊渊。我欺负他？谢灵州，你当真是瞎得彻底。谢灵州，我今日当众再说最后一遍，你我婚约昨日已然彻底作废，你这条靠着我药香维系的性命，我不救了。江韵，你找死！这一巴掌教你认清自己的身份，认清你我之间的尊卑差距。这一巴掌是替渊渊讨回公道，还给你的。敢对长公主动手，区区永安侯府是活腻了，不怕被猪不走吗？娘娘恕罪，臣不知娘娘驾临此地，失仪失礼，还望娘娘恕罪。很疼吧？母后，我不疼的。比起这些日子受尽的羞辱与搓磨，这点皮肉之疼根本不算什么。你这野丫头，休得胡言乱语！这里是皇宫禁闭，岂容你肆意攀附，胡乱称谓！世子哥哥，闭嘴！聒噪之人，你也该打。谁说他乱滚？本宫的亲生骨肉，流着皇家血脉的长公主，唤本宫一声母后，难道不是天经地义、理所应当吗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你方才高高扬手，底气十足，要教谁认清身份？娘娘恕罪，臣失了分寸，这只是一场误会，纯属误会。
误会？你纵容谢渊当众逼迫江云脱衣验香，辱她清白，方才又辱她是寒门医女，肆意贬低，甚至抬手长公主，这都是误会。臣一直以为她只是寒门小户的普通医女，臣万万没有想到她竟然是长公主殿下。本宫的长公主流落民间多年，受尽苦楚，所幸终于被本宫寻回，尚未对外公开身份，未曾提前告知世子殿下，看来倒是本宫的过错。娘娘明鉴，此事不关世子哥哥，是江云他从未主动说清自己的尊贵身份，不然世子哥哥也不会误会他。事到如今，他依旧毫无悔意，百般狡辩，还想把所有过错全都推到我的身上。所以昨日在侯府喜堂，他被你们当众逼迫脱衣验香，受尽奇耻大辱之时，也该提前向你禀明皇室身份，任你们肆意折辱。那他被你恶意污蔑，深藏异香毒物，造谣攀附权贵之时，也该放下尊严，跪下来求你饶恕。永安侯府功勋印铸，他蛮横跋扈，尚且算是有据可及。你一个侯府养女，也敢欺辱皇室血脉？世子哥哥，你帮帮我！我真的没有恶意，我只是担心你的身体而已。我只是觉得姐姐身上的药香太过怪异，怕你被人蒙骗。当年永安侯府步步紧逼，非要与江家定下这门婚约，究竟是为何？臣自有先天寒疾缠身，曾有云游方士断言，必要迎娶身怀天生奇香的江氏女子为妻。所以你们当年百般求娶江月，从头到尾都只是为了借她一身药香给你续命。为了续命有求于人之时，你们步步强求。你一边贪图她的药香续命，一边又极致鄙夷，嫌她出身寒门，身份低微。谢灵州，你的这条命当真是尊贵至极。臣知罪。你当然有罪。这副药下去，希望他缠身多年的寒疾便能彻底根治了。我的韵儿，往后不用再为他得的病情忧心，嫁去侯府也能过得安稳顺财。江家这些年为调养你的寒病，年年岁岁送药方，倾尽心血，从未收取出半旧诊金。可你昨日大婚喜堂之上，当众颠倒黑白，肆意侮辱倾尽所有救你性命的恩人。谢灵收，你的良心何在？天理何在？这次为了给谢世子配这副药，咱们药铺里最珍惜贵重的几位主材全都用上了。咱们年年送药，贴钱贴力，日子过得实在太紧巴了。莫要这般计较，我们夫妻二人行医救人，本就是医者本分，更何况这是为了咱们的韵儿。我唯一的心愿就是盼着谢世子的寒疾能彻底痊愈，身子康健，往后咱们韵儿嫁入侯府，才能有个依靠。只要我的女儿这辈子能平安幸福，咱们夫妻俩苦又算得了什么？是啊，只求咱们韵儿往后顺遂幸福就好。这些难处千万不能让韵儿知道，这孩子心思细腻敏感，怕是会心底难受。你放心，我省得，这些苦咱们自己咽下就好，半个字都不会在韵儿面前提起，绝不让她受半点心气。他们不求荣华富贵，只盼着我能够幸福。谁曾想到，我这辈子受到的最大的羞辱，尽数来自这处处受江家恩惠的侯府。至于这个香囊，是本宫派人在你房中庄匣最底层搜出来的。不可能，这不是我的，绝对不是！怎么，事证确凿？你是想说本宫蓄意冤枉你？不是的，娘娘，臣女不敢，臣女只是从未见过这个东西，真的不是臣女的。此香囊所绣鸢翼花，针脚走势刺绣手法，与谢姑娘今日随身佩戴的锦帕针法完全一致。此物从谢姑娘卧房装茶底层隐秘夹层中搜出，人证物证俱全，容不得你狡辩。我的香清苦当淡，通透舒缓，常年滋养身心。这香却甜腻厚重，闷人肺腑，闻着便心生稚闷，绝非善类。传太医来。娘娘，此香囊内的香料唯非寻常花草，其中特意掺了乌陈、冷附、苦霜花3种，心神不宁，并无致命大碍。可谢世子自幼身染先天寒疾，本就虚寒孱弱，若是长久闻此混合毒香，会不断催动体内寒症滋生蔓延，彻底损伤心肺脉络，最终药石无医，耗尽生机。竟然是你！你日日陪在我身边，事事装作体贴护我，原来从始至终你都在暗中害我。世子哥哥，我没有想害你，我只是想借机把这个香囊偷偷混进江玉的衣物里，让大家都看清他的真面目。继续说下去，把你的心思、你的谋划，全都给本宫说清楚。看来是不肯主动招认了。来人，带上来。皇后娘娘饶命啊！奴婢全都找，都是谢姑娘暗中指使奴婢做的，奴婢不敢欺瞒娘娘。明天大婚，你把这支香囊提前藏到喜堂的屏风后头。姑娘，这要是被发现了，怕什么？若是他不肯在大庭广众之下脱衣验香，就咬死他心虚。
若他为了清白脱了，你就趁乱把香囊塞进他的衣物里，坐实他用邪香谋害世子的罪名。只要他的名声烂透了，嫁进侯府也只能像个药奴一样，一辈子也别想压在我的头上。是谢姑娘让奴婢藏香囊的。她说只要江姑娘不肯脱衣，别说她心虚，若江姑娘肯脱，就把香囊丢到她衣裳里，坐实她用香谋害世子。你胡说！你敢污蔑我！谢姑娘还说，等江女名声毁了，就算嫁进侯府，也再压不到她头上了。字字翠寒，是啊，是啊。你骗我！世子哥哥，我只是太怕了，我怕她嫁进侯府，你就不要我了。我陪了你这么多年，凭什么她一来了就能做你的妻？她不过就是命好，身上有那点药香，如果没有药香，她算什么？到了这个时候，他还觉得一切都是我抢了他的，可我从未想过抢他什么。我甚至连谢灵州都从未想过要抢。构陷公主清白，私藏害人香料，意图毁皇嗣名迹。谢瑶，你知道这是多大的罪吗？娘娘饶命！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我认你一口一个谢渊为你好，现在他为了争宠，哪能催动你韩吉地的香料害你？你还觉得本宫的女儿下贱恶毒，你的好妹妹清白无辜吗？世子哥哥，滚开！世子哥哥，你推我，你为了他推我。江韵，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你不知道什么？你不知道谢渊设计我，还是不知道我会变成公主？谢灵州，你真正想说的是后者吧？如果我只是寒门江家的女儿，你还会信我吗？你还会后悔吗？谢世子，我已经按照约定，连续3日夜为你熬制药香。既然你的寒疾已经暂时压制，求你让我回江家医馆，我爹娘会担心的。回去？本世子的寒疾不过刚好转了半分，你就要走？江韵，你认清自己的身份。你身上唯一值钱的，也就是能帮本世子压制寒疾的药香。不然你以为这辈子能攀得上侯府的高枝？你乖乖留在这药室里，用你的药香为我续命，待我病愈娶你进门，你便是风光无限的侯府世子妃。没有本世子的允许，不许他踏出药室一步。答不上来，因为你我都清楚，你不会。若我没有被皇后认回，没有公主身份加持，你只会觉得我任性胡闹不懂事，只会强硬逼我回侯府，跪着给谢渊低头道。你只会将我一辈子关在阴暗不见天日的药室里，让我日夜耗尽心血，用我的本命药香给你这个自私薄凉的废儿续命。迟来的后悔算什么后悔？你不过是知道自己踢到了铁板，不得不低头认错罢了。此事委屈你了，这件事你想如何处置便如何处置。我与永安侯府的婚约，昨日大婚当日便已经彻底退了。从今往后，你的寒疾、你的性命、你永安侯府的兴衰荣辱，都与我江韵与江家再无半分干系。启禀娘娘公主，谢世子本就先天绝脉，寒疾缠身，如今又被毒香暗中催动体内沉寒，寒气彻底侵入五脏六腑。若是失了公主药香维系，只怕什么？说清楚！只怕世子难过今年冬日。他一心想抢走我的位置，毁我清白；你一心想踩着我的尊严，炸我性命活命。你们二人终究亲手毁掉了自己最想要的一切。恭喜你，谢灵州，你终于不用娶我这个你最瞧不起的卑微医护女了。昨日的他还高高在上，目空一切，只把我当成一个供他续命的工具，践踏我的尊严。如今却卑微跪地，俯首求我救他性命。玉儿，我错了。看在我们自由定下婚约，我缠绵冰堂的份上，你再给我一次改过的机会，我立刻把谢渊送走，以最高规模重新迎娶你。你想要权势荣华尊荣，我都给你，只求你救我。谢灵州，如今的你有什么资格迎娶当朝公主？更何况你昔日百般伤我，肆意辱我，你我之间这笔血海深仇尚且分毫未算。江韵，只是看在你时日无多，垂死在即的份上，我懒得再与你一一追究，浪费心力。
按我朝律法，构陷公主，折辱皇室正统，该当如何处置？回娘娘，谢渊按律当杖责后流放3000里，永世不得返京。永安侯府纵容下人，世子肆意羞辱当朝公主，藐视王权，应即刻削爵夺世袭封号，何府闭门候审。我不要流放，我不要！世子哥哥，你救救我！你说会护我一辈子的，你不能不管我！世子哥哥，世子哥哥，你救我！是母后不好，是母后来得太晚了。若母后能早些找到你，护你周全，你何至于在外漂凉受苦，受这些委屈？母后，现在也不晚。是，不晚。从今往后有母后在，再没人能伤你欺你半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皇嫡女归朝，品性端方，风骨凛然，特封江韵为昭宁长公主，10亿万坏。敕建专属长公主府，特赐京城府邸一座，黄金1000两，良田万顷，以彰其德。钦此。这些年你真的受苦了，只求我的韵儿平平安安，安稳度日。如今真好，你平安就好。草民拜请后娘娘，韵儿能寻回亲生父母，重归皇室，是她的福气。当年草民夫妇不过是举手之劳，皆是本分，实在不敢居此天恩厚赏。永安侯府的凄惨下场，不过数日便传遍了整座京城，人尽皆知。书接上回。要说这近日京城最大最轰动的变家谋，堂堂世袭侯门一夜未之间夺妃位，百年高轰然崩塌，昔日荣光尽数散尽，如今落得个白茫茫大地真干净，纯属活该，半点不冤。这永安侯府常年仗势欺人，欺压良善，无法无天，连如今尊贵无双的昭宁长公主都敢折辱，这真是寿星公吃砒霜，活得不耐烦了。可不是这个理，我可听说了，那永安日公审之上脑袋磕的谢林州不止，膝盖都快磕烂了，拼了命求公主救命。昔日高高在上眼高于顶的世家贵公子，如今卑微低贱如泥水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依我看，这永安侯府从头到尾都是自作自受，自取灭亡，半点怨不得旁人。你们快看，那就是昔日永安侯府的谢渊，好好一个娇贵小姐，如今彻底疯疯癫癫，成了疯婆子了。你以为她是单单受了流放的苦？我悄悄跟你说，那日押送她的差役说，谢英被流放上路的第一夜就被戍边的几个粗鄙小卒给盯上了。此话当真？那可是昔日侯府小姐，千真万确，半点不假。难怪她疯得这般彻底。来人，给我喂药！药方，江家的药方呢？去抓药，去抓药！快去江家医馆抓药啊！启禀娘娘，长公主殿下，谢灵州没了药香滋养，寒疾骤然发作，病情凶险。她此刻正在宫门外鬼求见殿下。韵儿，想见吗？不想。退下吧，就说长公主不见。是。殿下，谢灵州依旧不肯离去，他一路咳血不止，长跪宫门外雪地不起。他不求面见殿下，只求殿下恩赐一枚香囊，暂缓身上寒疾。我自然是有的，我随手调配一枚香囊，便能让他轻易多撑数月光宁。可凭什么？我不是他专属的续命药，更不是他随手女回苟延残喘的工具。回去告诉他，本宫没有多余的香囊。殿下，第3次了，谢灵高如今早已撑不住站立，是被人抬到宫门外的。守门侍卫传报，他身形消瘦脱相，面色灰败如死灰，气息奄奄，瞧着是真的快要不行了。他让奴才给您带最后一句话，他说：“江韵，对不起。”知道了，公主可要给宫门外回个话？不必。有些错，根深蒂固，伤痕风雪，从来不是一句轻飘飘的道歉就能抹平的。不必。有些人自作自受，亲手毁尽一切，也绝非濒临死亡就值得被轻易原谅。那一夜风雪滔天，谢灵州没有回破败的侯府，
哪怕油尽灯绝，性命垂危，也硬撑着残躯，守在冰冷的宫门外，痴痴等待。世子，咱们回吧，老奴求你了，这雪越下越大，你熬不住啊！我不走，江云会来的。从前我每一次寒疾发作，他都会守着我。世子，长公主殿下不会来了，他若是心软想救您，早就派人送药了，您醒醒啊！他只是还在生我的气，我快要死了，他那么善良心软，总会原谅我的。殿下，夜深了，外头的风雪越来越大，守门侍卫来报，谢灵州依旧在宫门外死撑着不肯离去。再这般风雪冻着，他怕是熬不过今晚了。掌灯，休息吧。是。殿下，天亮之后，守门侍卫巡查宫门外，在宫墙根下发现谢灵州已经冻僵离世了。侍卫上前准备抬走尸首时，发现他怀中死死攥着一样东西，根本抠不出来。奴才大着胆子凑近下看，是当年被撕碎的婚书。寻一具薄棺，好好安葬了吧。奴才明白，这就即刻去办。殿下，永安侯府那边如今人去楼空，彻底荒芜了，往后可还要派人继续盯着？不必了，我知道，风雪落幕，尘埃落定，宫外从此不会有故人的消息传来。启禀殿下，镇北将军萧燕于宫外求见，特地拜帖祭见。萧燕，殿下，奴婢依稀记得，这位萧将军当年曾亲自托付副将前往江家递过一封婚帖，确有此事。只是彼时我与永安侯府定下婚约，只能婉言回绝了将军好意。这些年他常年驻守北疆，极少回京，本宫与他素未谋面，无甚交集。今日倒是意外，不知为何突然递帖求见。殿下今日见是不见，来者是客，传他进来，请他过来吧。末将萧燕见过昭宁长公主殿下。将军不必多礼，请坐。给将军添一盏热茶，驱驱寒。将军常年镇守北疆，戍守边关劳苦，今日为何突然回京入宫？北疆边境战事暂歇，烽烟平息，末将奉命回京复命。早前听闻殿下认祖归宗，重回皇室，受封昭宁长公主，今日特地入宫向殿下道贺。不过是几番坎坷起落沉落的旧事罢了，倒是劳烦将军特地登门记挂。于旁人而言是过往旧事，于我而言不是。殿下可还记得那年我托副将亲往江家递过的那封婚帖？自然记得，只是彼时我早已与永安侯府定下婚约，只能辜负将军一片好意。末将早年听闻江氏有女，麾下数千将士伤病垂危，是殿下听闻边关惨状，托人千里北上，送来大批解毒草药，救我无数麾下性命。将军，这瘴毒药性太过猛烈，随军军医携带的草药早已耗尽，兄弟们撑不住了，再耗下去，整营将士都会殒命于此。去边关商路高价收购，就算倾尽将军府全部家财，变卖所有府邸田宅，也必须把解毒草药买回来，绝不能让兄弟们枉死瘴毒。这些是专门针对北疆瘴毒调配的解毒香丸与冷仙草。大叔，指望诸位快马加鞭，将药材平安送到镇北军将士手中。边关将士以身误国，戍守山河，绝不能憋屈枉死在无名瘴气之中。江姑娘心怀大义，人心济世，我等老哥几个哪怕跑断马蹄，日夜不歇，也必定准时将药材送抵边关，不负姑娘心意。那一夜是你千里赠药，救了我整营将士的性命。在我与万千镇北军心中，你是风雪边关绝境之中唯一降临的及时生荒。我甚至从未有幸见过殿下一面，只听闻江家医女散尽家中全部药材，倾尽心力救助一众素不相识的边关戍卒。如今我位列皇家，受封昭宁，过往荒唐婚约尽数作废，前尘恩怨皆已尘封，往后便不必再提了。末将今日并非拿着陈年旧事刁扰殿下，只是当年一眼入心认定的人，时隔数年，心意如初。末将不求名利，只求殿下能给末将一个护你安稳的机会。将军千里回京，鞍马劳顿，风尘仆仆，本宫便不多留将军久坐了。今日多谢将军专程入宫道贺。这是北疆深山特产的陈年雪参，滋养身心，温补固本，无旁的心思，只盼殿下往后岁岁安稳，好好调养身子。愿殿下药香常伴，岁岁无虞，四季安康。多谢将军费心。往后殿下若是想出宫采药、散心赏萤，或是有任何琐事难处，只需派人传一句口信，萧炎随时听候殿下差遣，风雨无阻。
是啊。是。瞧见没？那位就是昭宁公主，名分地位倒是一朝尊贵，可当年大婚之日当众退婚，褪去嫁衣，这般出格行径，名声终究是有瑕疵，洗不干净的。可不是这个理儿。女子一生最看重名节贞操，她这般行事不羁，打破世俗，京城里哪家正经勋贵世家敢娶她做正妻？依我看，她这辈子怕是都寻不到相配的驸马了。名声有瑕，公主当年当众退婚，是不堪折辱，宁折不言，是为保全自身骨气与清白，何来名声有损之说？这般心存大义、有勇有谋的世间奇女子，你算什么鼠辈？也敢在背后妄加智贵，肆意诋毁！将军饶命！将军饶命！下官只是随口献谈，求将军恕罪。随口献谈？好，那本将今日便给你机会，站起来，把你刚才诋毁长公主的话，当着陛下、娘娘，当着满朝文武的面，再大声重复一遍。下官知错，下官知错，求将军宽宏大量，饶恕下官。末将今日斗胆，恳请陛下、皇后娘娘成全。多年前，末将便已轻袭昭宁公主，如今前尘尽逝，若公主心悦应允，萧燕恳请陛下赐婚。末将愿以毕生兵权为聘，一世真心为诺，此生护用昭宁公主，绝不叫她受半分寒凉，半分委屈。谁能想到，权倾北疆、战功赫赫的镇北将军，竟会当众执意求娶这坊间传言有名声污点的长公主？世人皆抓着我的过往流言冷眼评判，唯有他立于满堂权贵之中，坦荡无畏，将流言稳稳抵御在羽翼开外。韵儿，方才大殿之上，萧燕当着满朝文武的面公然跪地求娶于你，你心底究竟是如何想的？萧燕这孩子少年戍边，品性端正，是难得的良人。当年倾心于你，不图你药香，如今你身居公主尊位，他更愿为你直面流言，当众袒露多年心意。母后所言极是，他和谢灵州是全然不同的人。只是前次婚约闹剧轰轰烈烈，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，女儿心中终究难免迟疑惶恐。母后都明白，无妨，母后绝不会逼你半分。这道赐婚圣旨，母后暂且替你压下，不急于一时。往后你与他慢慢相处，细细相看，人心从来经不起仓促，却经得起日久鞭长，日久方能见人心。你自有足够的时间看清一切。好，女儿听母后的。启禀殿下，镇北将军萧燕大清早便地铁入宫，诚挚邀殿下前往城郊药山散心赏景。去备马车吧，不必大肆声张，无需繁琐仪仗，只带2名贴身侍女，轻装随行便可。是，奴婢这就即刻去准备。末将见过殿下，山间小路崎岖难行，今日劳烦殿下远道而来，委屈殿下了。本宫自幼长于民间药劳，这寻常山路反倒比沉闷的深宫大院走得更顺心自在。竟是品相这般完美的凝霜草，实在难得。殿下小心，这凝霜草的叶缘生满细密倒刺，看似柔软，实则锋利，稍不留意便极易划伤指尖。殿下自幼与药为伴，以药为生，最是爱惜草木自然。只是从前困于永安侯府之时，怕是连这般随心安心自在采药的机会都从未有过吧？从前从无人问我是否喜爱草药，是否过得自在舒心。是啊，从前总懵懂以为一纸婚约便是终身宿命，便事事忍让，处处迁就，换来的却是无休止的利用、折辱与算计。这世间从无天理，无人天生该沦为成全他人的铺垫。殿下，你的天生药香是天赐福宝，你的一身医术是济世人心，这一切都只属于你江韵自己。我萧燕一心想要迎娶的，从来不是什么药香，我想要相守一生的，是那个心怀悲悯柔软、骨子里宁格不安的江姑娘。满心满眼唯有对她的怜惜，是独一无二的江韵。末将知晓，殿下平生最爱炮制草药，调制香囊夭夭，深宫规矩森严，束缚颇多。末将就让人收拾修缮了这处地方。往后殿下若是想出宫采药，
眼药制香，或是只想寻一处清静散心，萧衍随时奉陪，随身候命。萧将军，多谢。今儿出宫跟着萧燕走了一遭，整个人的精气神都不一样了。那孩子没带你去山野做些粗赖劳累的事儿吧？母后，与萧燕相处之时，我好像不必时刻紧绷心神，不必处处飞防算计，顾虑人心，更不用害怕被人利用，肆意折辱。在他身边，是我多年来难得的安稳与自在。你们可听说了？如今新晋的那位昭宁公主，看着温文和善，心肠实则毒辣至极。此话从何说起？世人皆知公主殿下出身医门，人心济世，治病救人，素来贤良，怎会是歹毒之人？嘿，什么人心济世，全是装出来的。当年咱们世子爷救急突发，大雪天在公主府门外跪了整整1夜，他就立在府内冷眼旁观，薄情寡义，冷血狠心，简直是蛇蝎心肠。殿下，宫外如今传得沸沸扬扬，不堪入耳。那些被侯府遣散的恶奴混迹市井街巷，四处传播恶意谣言，刻意诋毁殿下名声。不过是一群失势落魄仆毒的垂死挣扎，无端闲言罢了，无谓纷争，不必理会，任由他们去吧。只是这般肆意抹黑、颠倒黑白的市井流言，终究未曾隔绝深宫，很快便穿透层层宫墙，一字不落传入了萧燕耳中。大爷饶命！深夜拦路，就算是打劫也万万使不得啊！打劫？尽数带走，打入兵部大牢，连夜彻查审讯。明日早朝，本相要亲眼看见他们亲手画押暗印的认罪伏法为书。永安侯府昔日仗势欺人，肆意诋毁污蔑当朝昭宁长公主，目无君上，藐视天威，以下犯上，必当严惩立威。陛下息怒啊！皆是感念救主，当然这些下人才随口多说了几句闲话，求陛下念在老臣往日戍守疆土，略有微薄功劳的份上，开恩呐！当年是你永安侯府听闻江家女天生药香可续绝脉，强势求娶，以强权逼迫平民江家签下婚约，大婚破长公主脱衣验身，折辱清白，不仁至极。谢灵州当年寒冬跪门，动毙街头，是他自身薄情寡义，识人不明，偏执狭隘，自取恶果，从头到尾与长公主殿下无半分干系。陛下，此风绝不可长，若不严惩，皇家颜面扫地，朝堂律法无威。混账！永安侯府欺人太甚，不知好歹。来人，即刻传朕旨意，所有散播谣言的刁奴，尽数流放西北苦寒边疆，永世不得回京。即刻收回永安侯府剩余全部俸禄封赏，终身不得私自踏出侯府半步。陛下，陛下开恩呐！殿下，今日朝堂之上，末将自作主张，处置了侯府一众造谣恶奴，事先未曾与殿下商议。末将行事粗鄙鲁莽，若是此番举动惹殿下烦扰，萧燕甘愿受罚，任凭殿下处置。将军言重了，我非但半分不怪你，反倒心中感激的紧。如今漫天流言尽数平息，所有诋毁你的人皆已伏法受惩，往后这京城，这朝野之内，再无一人敢随意非议、诋毁、欺辱殿下半句。在公主殿下心中，可愿给萧燕一个余生相伴的机会？往后余生，我愿做殿下最坚硬的盾牌，为你挡风避雨，护你无忧。此生此世，岁岁年年，再无任何人敢欺侮你半分，伤你分毫。我愿意。